再跟我生气了，好不好？自从那天跟你大吵了以后啊，这两天我真是度日如年呐、日子怎么过的我都不清楚，我只知道我的脑子里、心里、思想里想的全是你，你的名字，你的温柔，你的生气，你的眼泪，你的笑，你的好，你的坏，我都快被你折腾得活不下去了。如果你再不理我的话，我会一命呜呼的。你和他看雪看月亮看了一整夜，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，我都没有和你看雪看月亮，也没和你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。好好好，我错了错了错了，好不好？我不该跟他看雪看月亮，不该跟他谈了整整一夜，不该跟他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。以后我只跟你看雪看月亮，谈一整整一夜，跟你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，好不好？